让人捉摸不定的，除了变化无穷的天气之外，还有浩瀚无涯、神秘的外太空世界。约翰·卡拉辛斯基和艾米莉·布朗这对夫妻档，2018年联手演出了惊悚电影《境界》，即将推出系列的第三部作品《境界：入侵日》。这是系列的前传电影，它将带领观众重回到怪物入侵的那一天，揭开世界开始全面晋升的秘密。黑豹女星露皮塔·尼永欧呢，饰演一位住在中国城养着猫的少女。在阳光普照的这天，天空突然出现了大批的陨石，伴随而来的是一群超级恐怖的外星怪物。少女幸运的在杀戮中存活了下来，并且遇见了曾经出现在《境界二》里面的海岛领袖，以及一名西装笔挺的奇怪男子。他们无意间发现了这一群外星生物的秘密，世界从此就再也没有了声音。为前两部电影自编自导自演的约翰·卡拉辛斯基再度为本片操刀撰写剧本，但这次呢，他将导演统交棒给了新锐导演迈克·萨诺斯基。本片除了可以看到《境界》系列的主演群们熟悉身影之外呢，《境界二》的吉蒙·韩苏以及《怪奇物语》的约瑟夫·奎因等实力派演员将共同联手来揭开外星生物的未解谜团。You can't have a cat in here. It's a service cat. Days. No more people. No more New York. And we're nothing.